们要到小虾代可翻车，准备往少女峰前进。来哟，慢慢走哦，不要滑倒哦。往前走。棒哦！今天的天气哈，值得吧？好棒哦！来，嗯，哎，赞！有没有看到？
有没有看到人？有。少女峰，少女，我们来了。今天的天气太好棒了！来，耶耶！赞！堂哥还没有进来，堂哥没进来。有，我有看到。赞啊！赞啊！赞！哇，这个好嘎嘎的。哎，好感动。洗得好脏的。洗得好，被你们踩脏。哇，好棒哦！哇，美呆了。人在少女峰，好，少女峰，好，在后面。有没有停？耶！赞！3、拿一颗好了，一个人拿一颗。啊，1、2、3，耶！然后少女峰了，来，你们往上丢，少女峰才上得到。1、2、自動的に。对，赞。我们要开始践行喽！要践行了。哦，走路哎！火车在旁边。吃午餐喽！少女峰下吃午餐，特别的开心。
往文根途中，看到成群的牛及叮当叮当的声音，好缺一有。文根缆车站，准备搭缆车往梅利飞。Aspen. 吃晚餐喽！卤猪肉加香菇鸡汤，非常的丰盛。吃早餐喽！一起准备豪华的午餐便当。好，要往 First 哦。往 First 来了，往 First 哦，耶，伸出来，站，好了。我在讲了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子，你们等一下到那里有虫这里。
啊。这个角度不好看。不好。走。少女风，好，敲，噔噔噔噔。
Wir wünschen Ihnen einen recommended visit to the restaurant with soft terrace and vantage platform. 我这样吃很稳好不好？对，OK，好，来换。
推着行李，准备回温暖的家。